吃个大鸡排，宝刀出鞘。老铁，这个鸡排花了我一年的生活费，能不能给我1000个小红心？必须上上辣椒面。姐，你就别吃辣，别吃了，你嗓子都哑成啥样了？不吃辣，老铁不给双击呀、啊！再来点辣椒油，秘制的辣椒油。老铁，双击给我一个。看他这么拼，给他一个双击吧。太辣了。